奔驰的1.2的。哦，奔驰1260。哦，这位美女，嗨，你好，您什么情况呢？给我们介绍一下吧。那个车的话，我们是去年的5月份买的，然后大概现在是跑了1万多公里。然后上几天去了一趟大围山，就是在下山的时候，那个刹车异响是特别小的那种，就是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听过那个小巴刹车的那种声音。然后我们去4S店之后，他们其实解决就是也比较积极去给我们去试开呀，然后最后说没有什么问题，然后就给我们洗了个车，然后说没啥问题了，然后我们开回来不到1个小时又开始有异响。然后现在这个我们也不知道怎么解决这个情况，也不知道是啥问题，或者说有没有安全风险这样子。它这种的话，就是如果说它因为同一个质量问题修了4次或者5次以上，那么你应该是可以提出其他诉求的，比如说对吧？它因为你这个车你没有，它应该要提供代步或者提供一定的补偿，大概是这样子。对，你家里还有一台车，不要告诉他呀。你就是说我现在车坏了，你给我安排另外一台车，是吧？你给我带来这么多困难和烦扰，是不是？还有什么问题吗？没有了。好，那刚才王律师建议您的内容听清楚了吧？继续去找 4S 店。如果一个修好为止，如果实在修不好的话，你还是有权更换的，就可以换车的。如果说确实修不好，年份的原因吗？是因为它车很新的？那应该还是属于3包7类吧？对，属于3包7类。是的。对，才1年对吧？还没到1年，它有2个标准，一个是3包72个标准，一个是时间，还有一个是里程。具体的话看你的那手册里面怎么说的？对。OK。